生活在小城市的我，时刻都想逃离，觉得身边垃圾，其实自己也是垃圾。家里把我送进变态学校，想我成才，但我知道我去就像监狱，为自由等待。之后父母又送我进了艺术技术学校，我确实感觉还是什么都没有学到。家里总让我要跟同学搞好关系，我却一心只想做好音乐，做我的专辑。身边干不好，而且责任不敢背负，看不起别人，其实是一无是处的废物。只有说唱才能实现价值，找到归宿。剩我的时间还在不停追逐，不停催促。老天啊，是真的，我真的不太想上学了，就全心投入音乐，每天写歌。但只能怪自己对生活没有勇气抉择，美好和不堪入目的生活总在结合。我还是一样，每天都在成长，希望梦里的场景都变成真的。老色是我的生活，跟我无法分割，梦想跟现实相反，慢慢就被吞没。在小城市里，我找不到同类，还是会胃疼。